好玩了，快跑！你怎么说这种话？是不是外面有别的机器人了？你说啥了？我在外面有别的机器人，是你的粉丝在外面有别的机器人。你看我那个号很久都没有给你更新了，但也没有人来催。大家都变心了。对呀，感情啊，风一吹就散了。都是有人黑你。友谊的小船说翻就翻。那你要怎么挽回一下呢？真正的感情是不需要挽回的，大家已经失去我了。大家已经什么？失去我了。